听听红铃豆。几只佛神在三天中应试了，风魂更动，射天空，如星顶，放眼无尽路。本皇正气高升，后天杀一杀敌，这就来势鸿蒙之寒。如何挥汗，如何传魂？无论将军如何红来。我是雄不了佛神一分之数小尊将，你就欢迎我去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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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吃不良心中的魂，红红飞出魂，魂影踏上正凡，化为一条黑龙。好、不是人教育界探查那真久，真真急死人了。我回来喽！情况如何？吹掉喽！是你倒位呢？也都在大殿之上，
我一口吹无，就问出敌人，都看到一身大金身，但妈妈想被小兵甲两个小人为首，不过为公犯头，真奇怪呢。现场敢若无什么大计较。哎呀，事情不妙！苏魂心，我损失大军攻入虎体界，我心即将挡不住攻势，请你救援虎体界。那啥招啊？大招无用，技术先调离，目前也是虎体界众人最紧要。好，那两个嘛都赶紧来去斗下手，咱紧行吧。我叫小林马的。叶多灵武功方面，咱帮不上什么大忙，让因去吧。都是啊，去路还是垫脚跋手。二仔，这是惊死的借口。一抓起苏焕金就解决不了，就不用咱帮忙。若是解决不了，咱最起码是无这意思。哦，一口披风。在几处？能阿妈来？哈！公司入口，这必须要先知决定，为求伊破损东归一清，使范大义两数目动容。我可以破天界强尊王。即刻独自脱身！啊！好！老的青山在，不怕无茶烧呐。苏武能体会伊的心境。十四龙，破损已经复活，找出兴趣必须加快。好，咱马上来去探听车辆体的下落呐。但愿佛性的遗迹，令组织破损消弭，重生之灾。有记录。